大家好，我是小九，欢迎观看我们的小九商业摄影技巧与曝光第二部。我们这第二部呢，当然延续我们第一部的内容，但是呢，小九经过这时间的这个暂停呢，也调整了一些内容，希望第二部呢更能贴近我们这个大家的需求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拍摄一个这个算是珠宝，这是一位朋友提供的。当然我先戴好手套啊。这是一个好的习惯，就是拍摄这种金属啊，容易弄上指纹的这种产品，一定要戴手套。来打开看看，是一种比较时尚的一种，算是珠宝吧。它上面呢有两种材质，第一种就是看见是这种，算是胶类的塑料产品，非常软。当然，这个具体名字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它是一种不反光的产品。然后呢，它的前方呢是金属的，当然这什么材质我们具体也不知道，但是它是反光类的，上面还有几颗小钻，还有后边这个扣也是金属的。好，今天呢我们就拍摄可以说是两种材质，第一种呢就是金属，第二种就是塑料。我们放在一块儿呢，就是一种新的产品。这种产品在这个平常的摄影中啊，大家太常见了。可能我们现在的一些产品都可以拿到手里。我们第一就是分析它的基本的材质，就是这个产品它包括了什么材质。然后呢，各个去攻克它。比如我们这个橡胶质感怎么去出，然后金属质感怎么去出，然后结合到一起就可以了。然后再进行一下你的创意啊，然后最后和这个美工或者是你的客户沟通一下它的效果啊就可以了。其实并不是那么难，不是吗？好吧，现在呢，我们就来看看小九怎么去布置它。首先我们来说明一下，我们的拍摄台呢就用我这个高脚椅，然后加一个黑色的这个亚克力。为什么不用我以往用大桌子呢？我觉得拍这种小的东西，尤其是金属，曝光这个范围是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点，所以呢，我用这种细高的这种拍摄台，这样的话我的周围很好的去曝光。所以你要根据你产品的不同和一些特点，然后呢来选择你要拍摄的这个拍摄台。然后呢我就加了一个横臂，然后通过鱼线把这个非常时尚的这个手镯啊，我给它吊起来。稍微往左偏一点，这样的话呢，如果我们在这主拍位置往这边拍的话，基本上整体，第一我们能知道它的形状了，第二它的材质，啊前边有金属，后边有金属，这个我们也知道了。所以说我们有的时候拍产品，有的时候我们要通过一张照片，然后体现它的特点，就是尽可能的体现它最多的特点。然后呢，下边这个我放了一个黑亚克力，当然这个只是临时的。卖个小关子，一会儿可能大家就会知道，其实真正起作用的不是这个黑亚克力，我只是做一个平板儿，因为我很害怕，就是我这个高脚椅不是有木质的纹理吗？很害怕它的纹理去反射到这个金属上，所以我加了一个黑色的板子。然后再说说咱们的背景，因为这个手镯的颜色呢是这个蓝色，其实它的定位我们光看的话，大概也能猜到，可能是年轻人比较多，比较运动。所以呢，你看他选择的是这种蓝色，非常年轻的颜色，而我选择呢也是这种非常亮的颜色，就是这种黄色。当然，选择这个黄色之前呢，其实小九试了各种颜色，觉得效果都不好。所以说，大家在选择背景或者选择一件造型的时候，一定要多尝试，而不是说就光用脑子去想象就可以。因为当你拍摄出来，你才知道效果怎么样。所以一定要尝试。最后呢，小九选择了这个黄色的背景。第一，就是因为它的颜色非常的这个亮丽；第二呢，就是正好和这蓝色形成一个互补，所以非常有冲击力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来看看怎么去曝光。我们第一个考虑的就是它的材质。我们先考虑哪个材质啊？一看这产品最主要的是这个金属的材质，所以我们先要把这个金属的曝光先要做好。这个很简单了，看过小九教程的都知道，拍摄这种金属要产生金属质感，我们就用到牛油纸。
我们就准备好了一个标准罩。当然，这个效果不用说了，大家也可以自己尝试一下。我们就跳过这个尝试的这个环节，因为以往教程都有。我们直接放在这个产品金属所对的方向，然后再加一牛油纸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就确定了一个主光。但是有人问了，这个主光到底是干什么？怎么去确定？小九呢，今天会告诉你，你打这个主光，第一就是它的主要照明，第二呢，就是要拍出你的产品主要的一个材质，比如我们金属，我就要打金属这方面，这是主要的，打出它的颜色、形状还有质感，这就是我们主灯的定位。当然，这个主灯啊，不局限于在这个前方，这个前后左右都可以是主灯，就看你的产品自己的特点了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看到通过我们调整这个牛油纸后边的这个标准罩，我们上下左右移动，从前方去观察，就看它的渐变效果，然后到达你适合的位置，我们就来拍摄一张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的第一个主光布完之后呢，解决了2个问题。第一个就是金属的这个渐变，第二个呢就是上面的这个钻石也打亮了。当然，这个角度我们需要这个前后左右的尝试。但是还有一个问题，因为我们下边是这个静舞台，而且是黑色亚克力，怎么样做一个补光呢？因为如果你是白色的这个底的话，有的时候它这个白啊反到金属上就会非常的死白。我们怎么去给底下补光？就是利用这种这种银色的反光纸，非常的实用。现在呢，我们就把这个银色反光纸放在这个产品的下边。好，摆好产品。我们来拍这一张，看一下效果吧。看到了吗？我们的下边这个下方的地方就已经有了补光，所以我们不用再单打一个灯，我们只要需要一个银色卡纸就解决了这个问题。好，现在我们再看看我们的照片还有哪些不舒服的地方，尤其金属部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金属的右侧这个方面是黑色的，这说明什么呢？说明我们的周边这边就是黑色的，所以我们做一个补光。这个补光因为是一个微小东西，如果我们去打灯的话呢，可能会影响我们整体的一个效果。我们就用到一个很简单，一个白色的卡纸，白色的 A4 纸都可以，就是做一个补光作用。当然，搁在什么位置呢？我没有确切位置。通过镜头，我们这个卡纸进行一下移动，然后把这个卡纸呢各种方向去移动，去观察。你可以找一个你的伙伴，然后呢去观察这个效果。最后呢，我们可能有的时候竖着的时候我们补不上，我们横的可能会补上。所以这是一些不算是技巧，这个你只要多实践了，多尝试了，这个效果自然就出来了。当然很多朋友会问，你这个白的纸会不会穿帮了？因为我们考虑到这是主体，这只是个背景，这个背景的话，我们后期都很好处理。我们主要的目的呢，就是把这个产品本身拍好，但是呢，这个白纸不能穿越你的产品，因为这样后期很麻烦了，所以我们不能穿越这个产品，而在旁边去做一个补光，补上这个侧边的这些金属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我们来拍这一张。大家看到我们金属的部分已经完成了。其实我们这个产品是个复合产品，我们只是一个材质一个材质去攻克。好，我们的金属部分已经完成了。下面我们攻克的是什么呀？就是我们的这个塑胶的这一部分材质。其实塑胶很简单了，只要稍微打出一些侧光、一些质感就可以了。我们的这个辅助光放在什么位置呢？我把它放在它的侧后。因为不能放在正后，正后的话我的相机会吃光，所以我就搁在侧后这个位置。
然后我用到的是雷达罩，其实你也可以用什么呀？用标准罩，然后加一层这个柔光布，效果是一样的。所以我们不局限于说你必须有什么配件儿，我们只要理解它为什么会加一个这种光，它的光的一些特性，我们就可以了。或者小的柔光箱，这个都可以。主要目的呢，可以看到，就是在这个侧后方打亮这个塑料的这个塑胶的这个质感，给它勾一个边，给它勾一个轮廓出来。这样的话，你的产品的整个形状就出来了。好了，我们拍摄一张，看着效果。好了，我们的主体就拍完了，不是很难是吧？但是现在有些人会有疑问，你的背景还没有出来啊，因为你刚才说了这个黄色配这蓝色有冲击什么的，但是你的背景没出来，别着急。现在呢，我们就加一个背景灯就可以了，只要通过这盏灯把这个背景打亮就可以了。就在这个位置，然后利用这个标准罩呢，从这个我的这个方向往这边打，这是打出一个这个光的渐变，让这个背景不是死的这种单一的颜色，就是从深到浅的一个渐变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我们来拍摄一张。拍摄呢就完成了。其实你把这个你所拍的产品分解开，一步一步的去布光，其实不是很难。所以大家一定要不要把这东西看得那么难，一定要给它分解开，然后一个一个一个的去攻克它就可以了。当然，还有一个说明的就是，当然我们拍完之后啊，肯定会有一些穿帮啊，或者有些边缘啊，这个通过后期我们都可以去掉，可能花半分钟、1分钟就可以就 OK 了。然后呢，大家要记住，因为它是个这个手镯状嘛，像手表一样。因为我们要保证这个主体的一个景深，所以我们用到小光圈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要提高这个灯的亮度就可以了。所以希望大家呢，拿起手中的一些类似的东西，然后来拍拍看。当然不是类似的，我们通过我们的思路呢，也会解决。好了，今天教程就到这儿了。小九的免费教程呢，你可以在考知网、传课网、可可家以及腾讯精品课堂都可以看到，所以请继续关注小九吧。